为什么掏几个鸟你就判了4年半？20至30之间，人的黄金时代，你就等于把这个人给枪毙了。大学生为赚生活费去树林里掏幼鸟卖钱，竟然获刑10年半，父母上诉均被驳回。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样呢？毕竟不是做的什么大罪了、大恶了，我感觉孩子现在就是有冤无处伸，有苦不能说那种感觉。这个在节目上失声痛哭的中年男人名叫严爱民，他一直没有办法接受年仅21岁的儿子居然因为掏鸟窝卖钱，最终被判刑10年半。当时的儿子严啸天还是一个大学1年级学生，为了不增加父母的负担，他打算在暑假里赚点生活费，便和父亲一起去工地搬砖。然而这种粗活对于没怎么干过活的严啸天而言还是太辛苦了，于是他只好寻找别的挣钱方法。就在这时，他的好友王亚军邀请他一起去附近的树林，想看看能不能找到什么可以卖钱的东西。一番寻找过后，他们发现了一窝雏鸟，二人便把这些小鸟都带回了家。这些雏鸟跟平日里见到的麻雀不同，看上去毛茸茸的，十分可爱。严啸天便和王亚军一起把鸟们的照片都放在了网上，很快就有人开出了价格，打算购买小鸟。凭借这几只小鸟，他们2人一口气赚了1000多块钱。有一只不慎死掉了，还有一只逃跑了，不然他们还可以靠这窝小鸟赚更多的钱。想到卖小鸟这么挣钱，2人就再次回到了那片树林，又掏了4只小鸟进行贩卖。结果他们还没高兴多久，警察就找上了